一条5小时的路，81岁郭爷爷的坚守，31年始终如一日，2间犬舍，30只流浪狗，42只流浪猫，一个能够遮风挡雨、不再流浪的家。好了，下班。不行啊，他这行为不行。从1988年开始收养它们，那么这些狗猫吧，全是社会上这些流浪狗猫。在目前这里吧，有28条狗，家里有4条狗，这30多条狗，最多数是70多只猫。奶奶每天晚上都要出去喂这些狗猫，这样有情况不好都收回来了，有病号啊弄在家给它治，救活就不能再撩出去了，又在家了。爷爷今年81岁虚岁，也80周岁了啊。那么奶奶是79周岁了啊。这些像干活吧，主要是指望你们的海大的、清大的、科大的。你看你们怎么都来？爷爷。哎，爷爷。10个狗啊，这是中号碗。那边为什么有大碗？大碗是大狗的啊。要如果剩的话，就给这大狗添一添，看到没有？它吃的多，你不用动手，就快那么一些，一下给倒上，啊，其他你就这样分行了啊。28条狗啊。哎，你这样扔手对劲儿，后来可以在有些吃。对，往好你搁在上面也行，别搁地下有啥，你搁在袋子上面行了。哎，先看看水怎么样了，哎，可以捞了啊，热了就行了。拿着罩里控血水，然后捞进去啊。哎，你先不急，搁在这，在这控一控，然后在最后再抖手啊。大狗狗是两个。那个给你一块行了，看看。哎，3块。哎啊，你也个长条给就行了，看到没有？那个长条。哎，那个长条就这个它，这养成习惯了。好了，进来。卡住，再弄一下行了。这个叫鸡腿，鸡腿过来。好了，真听话哈。好了，再热了就好叫猫了哈。好了。它叫小啊，哎，小小。还有这小狗就和小男孩似的，皮的要命，出来瞎忙活。小陈留个电话。好。在写上科大，要不然我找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号。哦，这我们在这。哦，小菜在这了啊。对。清大5山小郭小李，一个都毕业了，毕业很快。83。对。
长时间还来吗？来，但是我已经退了。打算就退了。我们俩也不能保证每个星期都来了。这就说嘛，啊，学业为主哈。以前也没这个来。一会儿吃饭啊，4点了，一会儿吃饭啊。好了，你听话。哎，咱同学今天就干这些啊。好了，吃饭领他们同学一块儿走吧。好，再见，再见啊。哎，好了。行了，自己跑去吧。好了。早上起来忙家来的，要购买东西，要进货，要收拾卫生，忙活完了赶过来忙这了。我住在哪里？我就住胜利桥那里，所以我来一趟吧，到这里就要2个小时。我回家得喂4个地方猫，我放下我的包，这8点多了，有专门在汽车底下等着我，有两只猫，一个黄的，一个黑的。就家里的猫、外边猫和这里的猫，1月下来要7、8千块钱。这一处房子和那边那一处房，2处是7500房租。这个电费吧，1年就是2500块钱的电。那么我就剩个4000块钱，肯定不够。那么因为咱是自费自愿的，那平常就是有很多就是这些好心的社会上有些阿姨也好比如1年下来吧，给你打个几千块钱。有的就是叫物流给你送一包狗粮，到过年这个前后吧，有很多好心的就给爷爷这凑钱了，你300，我500，然后凑齐这个房租了，然后咱3月份就和房东再签这个19年的房租。这欺负小贝贝